这个一垒方向的弹跳球，哎呀，一垒手王金勇，哎呦哎，跳起来，结果碰到手套，再跳，跳一下，一短音，全垒打。结果这个球被打中了，结果落点齐家在中右外野方向落地，形成了一支安打。一垒上的跑者金宰炫上到了三垒。哇，不过这支安打当然也是一个教训。对。哇，这个球很扎实啊，在右外野落地的安打。今天打第一棒的朴哉相，前两次打击没有安打之后，这个球一二垒中间穿越形成了安打，二垒上的跑者踏过了三垒接获指示，闯本垒球传回来，来不及了。金宰炫敲出了安打，一分打点 ，SK 飞龙队打破了僵局，1-0领先。这个变化球被逮到了，打。这个球虽然张志豪想要直接回传，但也传短了。这个球又很扎实，右外野落地的安打，一垒上的跑者踏过二垒往三垒挺进。哇，现在这个左打者 SK 飞龙队棒棒开花。韩国代表队啊，南韩代表队，就是有分工了啊，就是打线有分工，有的打直球，有的打变化球。都这么厉害的话，应该三垒金手套就有机会了。反方向的飞球落地形成了安打。今天打第一棒的朴哉相，是一支二垒安打，两出局，攻占得分位置，打击率是2.55而已，但有6支全垒打。这场比赛 SK 飞龙队敲出的第6支的安打了，300轰300道的球员。这个球二垒方向的弹跳球啊，不，有几手漏掉，有几手王胜伟哎啦失误了。这个球自由击手王胜伟发生失误，弹的球，但是突然有点弹得比较高一点。就跟对方的第四棒拼了。结果天地的坏球保送给 SK 飞龙队一分啊，3-0。下一个王胜伟的失误，这一棒中外野方向安打。满垒的状况，一个跑者回来，第二个跑者也回来跑三垒那边 safe， 传二垒那边也 safe， 林勋，哇，这一位选手并不是先发的选手啊，今年在韩国职棒例行赛打击率也才233呢、啊，结果满垒的这一棒安打两分打点，分数拉开了5-0，非常强烈，跑垒真的是相当好，你看在高的位置，我的印象当中，韩国的选手在打高球是确实是有一套的。打曲球的话，打得好的没有几个。SK 飞龙队的进攻，这个球中路地带穿越的安打。变速球还是在高的位置。